麦浪工作室，我是大中华区的市场部的职员，我叫李宁。然后我们是一家来自韩国的手机应用开发公司，非常感谢大家今天能在百忙之中来这里聆听我们关于我们工作室主打产品怪物闹钟的介绍。首先，我想请问大家，每天早晨都是以怎样的方式从早晨醒来的呢？我记得在我比较小的时候，我的很多小伙伴们，包括我在内，都是使用一款简单的传统的闹钟来叫醒自己。而如今呢，我们人手有了一部手机，每个人会使用，一般都会使用手机里自带的闹钟会叫醒自己。而您是否同意我以上所说的这些闹钟都太过单调呢？如果我们一天都用一只单调的闹钟叫醒自己的话，我们不但容易叫醒失败，我们一按就会关掉，有人还会设置好几次也不会醒来，然后这将会有可能会多么无聊的一件事。然后我们想到了为大家创造一款让大家的每一个早晨能从趣味和能量中醒来的一个手机闹钟应用，我们怪物闹钟就应运而生了。首先，什么是怪物闹钟呢？可能平时的手机闹钟应用可能是用你喜欢的一首音乐叫醒自己，而怪物闹钟不仅仅是这样。每天早晨醒来呢，是我们看到我们喜欢的动漫人物和他做一场小小的游戏，直到完成游戏里面的任务，我们的铃声才会停止，不然的话，即使你按 home 键也不停止。这就是我们怪物闹钟的最基本的工作原理，听起来是不是很有意思呢？然后。在响铃结束之后呢，一般我们会为您一同奉上今天的天气情况以及以往成功起床的叫醒记录。然后在我向你展示一连串自怪物闹钟上架的令人惊讶的数据之前呢，我想先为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我们的团队。在我们公司刚刚成立的时候呢，我们只有很有实力的开发组与设计团队。而如今呢，我们同样已经加入了一支同样强而有力的市场营销团队。我们打算是为全球用户提供服务的一个企业，所以我们不希望我们的用户会有类似于这家公司在开发应用时是否真的了解我们国家的文化的这种疑问。相反，我们希望用户们能亲身感受到，这款应用的开发者一定是来自我们自己的国家。所以，为了达到这个目标呢，我们的市场营销团队的人员由来自全世界5个国家和地区的人员构成，他们主要是韩国、中国、台湾、日本、美国的。然后，自怪物闹钟上架以来呢，它一直是各排行榜上的一匹黑马。如图所示，在我们主要的市场国家的同类应用排行中呢，它排名一直非常靠前。截止到目前呢，我们在全球市场上已经拥有了2000万次的下载量，月活跃用户已经超过了200万次，日活跃用户 DAU 也达到了70万次。那么我们的用户构成呢，主要是10几岁、20几岁的年龄层占领了绝大多数，这其中的女性用户居多，女性用户也是引领时代与市场潮流趋势的一个群体。此外呢，虽然我们的应用开始于韩国，但如今呢，我们已经拥有了比韩国用户更多的海外用户，其中很大一部分也是来自我们大中华区。当然，我们是一家手机应用的开发公司，收入对我们来说当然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我在这里向大家简单介绍一下我们如何通过应用来盈利。首先，第一个盈利方式呢，是通过我们应用内的付费任务购买。然后利润分配如图所示，各下载平台会抽取利润中的30%，剩余的70%呢由卡通人物形象的版权所有公司与我们怪物闹钟平分。像我们大中华区大家耳熟能详的 Hello Kitty、兔斯基、剑兔等，都和我们有签约合作。然后第二种商业模式，我们称之为本地化推广，这是目前我们最主要的一个商业模式。因为我们的用户呢，每天都能使用到我们的应用，那么通过合作为特定的品牌来定制一款特定的闹钟，那么我们的闹钟就可以成为一个营销渠道，供当地的品牌商向用户们推广他们的品牌价值和产品特性。
那么在众多的以怪物闹钟为渠道开展推广的品牌中呢，我向大家特殊的介绍一下 Dunkin' Donuts。这是一家全球著名的甜甜圈品牌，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吃过。然后它在韩国目前因为以怪物闹钟为渠道，向用户们推广他们最新的早餐菜单，从而提高他们的早餐销售额。下面请大家看一个简短的影音。不好意思，影音我处理一下声音。好，那我就简单介绍一下如何使用这个应用来提高他们的早餐营业额。首先呢，他们每天早上醒来会使用这个应用来弹出一个闹钟的平台，它会显示Dunkin' Donuts最早的每天的早餐内容。然后大家看到这儿的早餐，可能会起床之后可能会想吃，然后在闹钟结束后呢，好多人就来到了这个店里购买他们的早餐。OK， 然后这个案例呢，就阐释了我们怪物闹钟如何成功的结合早餐和特定用户这两个关键概念推广。在最早的时候呢，我们只是在首尔的5家分店进行了推广，而在短短的2个星期之内呢，这5家分店的早餐销售额迅速的成长了200%。由于效果极佳呢，马上推广到了全韩国的750家分店。经过3个月的合作呢，这750家分店，该品牌的早餐销售额成功成长了115%，访客的人数，早餐的访客人数也成功增长了110%，这也就达到了我们和合作品牌的互利效应。为了更好的提高我们的应用呢，我们打算在将来不仅仅当做一个应用类、闹钟类的应用，我们还会打算成为一个全天候的生活提醒类平台。我们即将新增的主要内容、主要功能呢，主要有这几个：一个是奖励机制、每日讯息，还有贴心服务机制。首先呢，什么是奖励机制呢？如果我们的用户成功使用我们的应用，获得起床记录，或者积极参加我们发布的活动呢，都会得到一个麦浪积分。用户使用麦浪积分，就可以兑换出以前的付费下载任务，还有优惠券、电影票以及参加抽奖机会的福利的。那么不久的将来呢，用户打开我们的应用，他们不光可以获得一个简单的 morning call 的叫醒服务，他们还会获得出天气、新闻以及自己的订阅信息、购物提醒信息等。那么在如今呢，我们每个人都多多少少会需要一个小的提醒。在如今繁忙和疲倦的生活中呢，我们经常会忘记一些日常生活中大大小小的事情。所以呢，我们根据每个用户的特定需求呢，在正确的时间将会为他们提供诸如喝水、吃药、健身等一些小小的贴心提醒。这就是我们怪物闹钟的未来。时间轴公司、一诺公司和我们麦浪工作室，如今已经完成了初步合作协议的签约。在2015年呢，3方将会在台湾地区开展一系列的拓展与商业合作活动。我们委托时间轴公司作为我们在台湾地区的广告营销代理公司，同时时间轴公司还拥有我们的卡通人物形象麦浪家族在台湾地区的使用权和发行权。作为我们麦浪工作室的最主打的产品怪物闹钟，我们在怪物闹钟加入了结合 coupon 的奖励机制，这很有利于在台湾地区提高我们的用户的认知度以及忠实用户的产生。我们选择一诺公司作为我们帮助我们在台湾地区经营一些金融、营业、市场营销的一些工作。那目前呢，虽然我们工作室在台湾地区只有怪物闹钟一个品牌，但是在不久的将来呢，我们还会在台湾地区加入更多的手机应用。
我们计划在第1季度内呢，会有社交类、女性类的最新的手机应用即将上架。我们还计划在第2季度结束前，将会有至少6个生活类的 APP 上架。好，祝愿我们在台湾呢与诸位公司合作圆满成功，谢谢大家。